你那是猪肉。左，右，左，右，回头你这儿一拧，出来了呢。再来一个人。因为这是我们村的一个传统，现在已经有37年的历史了，所以我们每年都在办一个千人饺子宴。我觉得有很大的变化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桌上没有多少菜，就是饺子，大家一起聚在一起吃。现在呢，看看16个盘儿，16个菜，我们各种颜色的饺子，变化很大。餐具都提高了，都比原来那个强。以前自己拿盘子，自己什么，现在都不用了。过去自己拿盘子拿碗，这套餐具全自己在家带，现在都不用了，全都是公家预备。啊，都搁这一盘里了。够吗？然后呢，饮料喝完饭以后不让走，咱们打扫会场。今天北京啊，基本就分明了。桌子开始啊，放在东北一角，桌子放在东北一角。谢谢。